嗨嗨嗨，我们手手走出不等水来问候。嗨嗨嗨，在沿途上并进化梦的线条。嗨，大家好，我是 Bill。这一集我们带大家前往位于台中市后里区的雨林落雨松。这边的营业时间是上午9点到傍晚的5点半。那基本上是每个人入场门票60元。来到这边，大家可以看一下，它基本上这个整个雨林落雨松的外观光是180度的景观就非常的漂亮。那很漂亮的景观就在它的入口处这一边。要入园前，大家可以先看一下入园注意事项，然后就可以开始拍非常美的落雨松。要拍这边的落雨松，基本上都要比较小心。那因为它这边它的一些特殊石头造景都非常的漂亮。其实这个园区每一个地方小地方都布置的非常的美，都很适合拍照，根本就是已经先设想好，你在这边拍起来会最美。像这边来讲，落雨松整个地毯，那红色的一整片，那有人在这一边拍照，甚至还忘了那其实是一个很浅的一个水池，那所以他甚至把那个很贵重的器材直接就放在这个整个落雨松落叶的地毯上，结果就导致整个设备全部都湿了。那甚至有些游客拍得太过尽兴，结果导致整个一不小心脚就踩到旁边的水池。那踩进去，那不是只有鞋子湿掉而已，那是连手机都变成落水机了。那所以来这边拍照的话，要比较小心一点点，因为虽然它这边都可以拍出绝美的那一种落雨松倒影，而且是随便拍随便美。基本上如果说你不会拍照的话，来这里你就只是走过路过，这样给它拍起来都还是很美。基本上整个园区满满的各种的小布置，那所以你在每一个角落那你只要有细心的观察都非常好拍。那所以基本上你如果花60元来这一边拍照，那拿回去是满满收获的那一种，就是可以横着走的那一种照片，都非常的美。因为大家一定都问说这是哪里，怎么这么美？那包含到说我们之前来的时候，那这个田野风光搭配上落雨松，那也是别有一番的风情。那假如说你要来这一边这么美的地方，那如果你自己搭火车过来的话，那你可以在泰安火车站下车，然后再来步行个5分多钟就可以到达这一边。那如果你是导航的话，基本上你可以导航到泰安派出所，那它旁边就有免费的停车位。那如果说停满了，那也没关系，因为周围还有一些比较私人的停车位，那一次大概都是只要费用50元。那所以你一定都停得到车，基本上顶多走比较远一点点。建议如果你要来这边观赏绝美落雨松倒影的话，那平常日来就好。你假日来的话，这边可以说是很像是百货公司在举办周年庆一样，因为满满都是人。那其实不用到假日像比尔来这边平常日，结果也是人就爆炸的多基本上就是你除了在开园前9点前，那大概在7、8点多自己就在外围自己在外围拍照，这样子就可能就是你包场。那如果你是在开园后的话，要包场基本上是很困难的，因为它这边真的非常多人。那甚至很多有些他是婚纱摄影的那来这边拍结婚照的非常多组。那所以你不时来这边就可以看到一些新人来这里拍绝美的婚纱照。总之，你就是来这一边的话，建议就是越早到这边越好。
那越晚到的话，那可能就是真的人很多。那要拍照的话就不好取景。像碧尔这边来讲，来这边，因为人太多，那所以非常多的那个很漂亮，原本很漂亮的画面要给大家看，但是没办法，真的因为目前有一些算是个人隐私权的问题，所以碧尔只好忍痛把那一些照片的都删掉了啊。不过基本上各位可以看到，我就是运镜上哈，就是都比较拉2倍距离以上，那就是至少避开人潮，或者说你先到那个比较偏僻的角落，那拍拍刚好大家拍完了，你再赶快过去抢位置来拍。目前的话，大家看到这一区，那个叫做雨林之眼，那这边来讲是必拍的，所以你来这一边来讲，如果看到有一区那停几台摩托车，那这边来讲就是它的雨林之眼，这边建议一定要拍，因为所有人都会来这边拍倒影。那特殊就是时段的光线拍起来会非常的漂亮。在雨林之眼的旁边，那基本上大家会看到有这样的装置哈，就是它旁边有2个摊位，那原则上是咖啡啦、果茶，那甚至午后松饼都会在这边贩售。当然，这里也提供化妆室。那大家看到这个图就是这边的园区啊，整个来讲它没有非常的大。如果说你是来这里走一圈、逛一圈，其实非常快，几十分钟就逛完。但是如果你是含拍照的话，那这一边来讲，建议你可以待个2小时到半日，这样子是没有问题。那因为它这边到处，如果你拍像碧尔在拍很慢的话，哈，那通常待半天绝对是 OK 的。在拍完了非常漂亮的雨林之眼后，那接下来我们要往它旁边一点点哈，就是有一个爱心水池的地方。大家看一下右手边这边有一个爱之钟，那个水池的话是在爱之钟的后方，所以你如果要取景拍照的话，那你从正面或者是从爱心水池那一边，那反过来拍倒影啊，拍那个爱之钟的倒影，那是非常的浪漫，而且很漂亮。所以如果说你基本上看到爱心水池，你记得要往水池加上钟加上倒影，那顺便利用一下池边的像波斯菊，那当前景，这样整个拍起来非常的美。那这边就是碧尔推荐大家必拍的第2美拍景点。
如果你来这一边不会拍照没有关系，你基本上你只要看到哈，就是园方哈，它有在每一个地方都布置一个小小的一个景，那可能是机车、那椅子啊，那或者石头各种，它都是刚好全部都是经过设计的，那或者是远景，你基本上如果你不会，你就照园方的布置，然后这样放松的、轻松的走过去，或者把它坐下来拍。那后面拍起来都绝美，因为你已经会搞不清楚说是梦幻还是真实的。那基本上不管它落叶还是说它整个是金色啦、黄色啦，就是红色，那都蛮漂亮的。所以这边基本上你要拍的完美照，那在任何一个角落其实都拍得出来。那只不过最主要的3大必拍的就是碧尔推荐的雨林之眼，那当然还有爱心中那一边。那像这个韦氏牌机车这里也是都很好拍照的。那假如说你这边都还没有满足的话，那没关系，等一下在外围它有一个波斯菊花，那波斯菊花区它基本上可以跟落羽松非常的相辉映，所以你也要到那边去拍，那个就是碧尔推荐第3大，好，那就是必拍的完美区。那我们顺着围篱走出来外面，大家可以看到一整片的波斯菊花。那它这边来讲，基本上也是随便拍。如果你会取景的话，那你就可以来这边拍出绝美的大景照。这边拍照起来的感觉就像那一种田园风情就是有花海有落羽松。那当然来这边的外国游客也相当的多了就是说大家都来拍这边美美的落羽松照倒影照。那这里算是相当知名的地方。那想必大家来这一边的话通常有的时候你可能不知道要吃什么，那没关系，因为我们在后面就是建议大家他这边卖的饮料那跟那个点心虽然是非常的简单，但是却非常的美味，不要错过。你来这边来讲，一定要必点，就是你要坐下来在落羽松林下，然后用餐休息一下，这样子才算是完美。所以比尔才会说来这边建议就是说你要放慢脚步，那不要太急躁，也就是说你不要说一拍完照一下然后就走了，那建议可以直接坐在落羽松林用个餐，这样子享受一个悠闲的上午或一个下午都非常的棒。微风轻轻吹过脸庞，落雨松染红了时光。初次相遇，心微微颤动，笑容在秘境里悄悄闪烁。漫步在浪漫落雨松，心事在眼里悄悄流动。漫步在浪漫落雨松，初恋的悸动不需要言语。阳光洒落枝叶之间，梦幻画转展开眼前。我们并肩却保持距离，心里却早已靠近。漫步在浪漫落雨松，心事在眼里悄悄流动。漫步在浪漫落雨松，初恋的悸动不需要言语。漫步在浪漫落雨松，漫步在浪漫落雨松，漫步在浪漫
见，拜拜。微风轻拂过湖面，倒影染上金红的思念。落雨松静静守候，你经历时光停留。落雨松，你是秘境的诗篇。好，在带大家逛完了一整个园区后，那我们回到刚才那个雨林之眼旁的用餐区。那这边来讲，比尔推荐大家可以点午后的可丽饼啊，可丽饼这个它隐藏版的这个是牛肉口味的，非常好吃，尤其它的那个饼皮非常的脆，大家不要错过。那饮料的部分的话，比尔建议就是你点它的四季果茶或者是花草茶都蛮好喝的。回程大家可以直接就随性的逛逛附近的市集，那有蛮多的摊位可以让大家做选择，也有一些商品。那像这个左边这家那个大甲芋头还蛮好吃的，没有特别推荐，但是是真的好吃，才顺便提一下。好，那接下来就是樱花季，我们下集见。好，这一集就介绍到这边。喜欢今天的内容吗？欢迎按赞分享，别忘了要订阅，加上开启小铃铛。感谢观看。